阵强风袭来，直接把人往后推，走出去外面更是连站都无法站。别外出，外面风雨很大。超强的风势把马路吹了一地树枝落叶，在宜兰县大埔乡的南山村，下午过后开始刮起狂风暴雨，村民不断听到可怕的风声。整个部落都是都是这样，就是你没有办法站好，然后它会推你，然后会抓人那种感觉。因为它是旋转的，风势大到家门外都有不明飞散的物品，村民躲在家中，生怕出去会有危险。而南山村通往宜兰的台七甲线，村民要到英式社区之前，就已经有多处的落石，要下山也已经过不去。因为那个在英式那边，他们有讲说大落石，所以没有那个路线可以下山，而且。昨天蛮多台车爆胎，因为看不到路上的那种碎石。事实上，从下午风雨明显变强之后，在南山村就一直停电，直到傍晚恢复电力，不过还是断断续续的。部落在前一天也已经预警系撤离病患以及孕妇，但台风都还没登陆，就已经很可怕。村民也担心这一夜不知该如何度过。之前都是雨很大，这次的风真的蛮大的，然后那个嗡，那个都有出来。可能有在一起呢，只是我也不敢出去。宜兰通往南山村的台七甲线24号也实施预警线封闭，另外再往山上的圣光同样也封闭，等于南山村居民无法进出，村民们也都备好粮食，躲在家中避难，只希望这个台风不要带来太大灾害。都新闻在宜兰采访报道。